父亲节，我希望可以跟我爸打一场高尔夫。Centurai.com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严爵，在这边祝所有的父亲节快乐。心中爱.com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万芳，在这边要祝福所有的爸爸，每天都很开心。我想面对我们的爸爸，我们都有时候会想到，当我们很小的时候，爸爸抱我们在怀里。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过，我们的爸爸也曾经是一个小孩，也曾经是一个小 baby， 所以在爸爸节这一天，也去疼一下爸爸，不要只是老是跟爸爸要疼。其实我觉得当小孩的有的时候也可以回过头来拥抱一下爸爸，疼惜一下爸爸，然后祝福所有的爸爸小孩，所有的家庭关系都很美好。